把刚刚取出来浊水溪的水呢，倒入到阿嘉取来的黄河之水中，神圣的时刻到了。两条不同国家的河水倒在一块儿，当然不会有什么事，有事的在这里，把我们台湾最有标志性的河流融入到我们的母亲河的怀抱当中，象征着游子回家这样子亲切的心情。 这位自封宝岛帅女神的黄姓台青不远千里捧着一罐来自中国的黄河水来到台湾云林西罗大桥，说要把台湾最长河流浊水溪的水融入母亲河的怀抱，但国安单位掌握，这间文创公司去年获得中国福建省统战部门的创业金，负责人也是中国官方海峡青年论坛的座上宾，疑似被打造成宣传样板。中国这种用很低级的文化统战的方法。 那效果我相信会很有限。立法院民进党团干事长郑运鹏说，中国还停留在精神胜利法的年代，以前诉求血浓于水行不通之后，竟然开始倒水，非常阿Q。统战行为也被注意到了。认知作战所要查究的，防范的是内容，不只是工具，有任何的违反，我们都要及时澄清，依法办理。 中国大打文化统战，但却忽略了黄河和浊水溪本来就是分开的两条河。陆委会和国安系统已经着手调查这起案例有没有违反两岸条例的规定。华视新闻综合报道。嗨，我是庄宇杰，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